大正寺川王桃心，天真松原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松原显化在谷中，南北两极连冲去，混元古厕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任是西来白娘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痴念，三灾八难不来尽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身亦满念无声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用心慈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死，五方面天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四邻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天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红发显神通，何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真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羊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正道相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儿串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往两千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太上老君说常清净经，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，无不知其名。强名曰道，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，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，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，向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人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，
人心好静，而欲迁之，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，诚其心，而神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，所以不能者，唯心未诚，欲未遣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。欲其能生，欲既不生，即是真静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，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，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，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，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招浊如流浪生时，长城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知道，悟者至德，得悟道者常清净矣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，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自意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，四大神咒，四大明咒，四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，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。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愿将此诵经功德，恳请上天恩典。弥勒祖师愿力加披，回向法界众生，使新冠状肺炎病
情消弭，众生平安。平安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学长平安。谢谢，各位学长。谢谢。哦，吴望华学长，杨学长学长，晚安。晚安，拜拜，晚安，拜拜。阿宝，怎么没看到？就好，你叫起隔壁，现在就是 computer， 是你自己的 computer。阿姨，晚安。没有啊，这台电脑是你的，就你的名字。你那一刻就是在说 FBC 了。今天运回家乡发。